好久不见了。林教练，我们在杭州的时候见过。那不算，在赛场上我是裁判，私底下确实挺久没见了。我听说你刚刚做了个大手术，一回来就带这么重的比赛，身体吃得消吗？还行。原本是打算再多休息1个月的，但是这公开赛太重要了，上面不让我休息。但要是你自己坚持，他们也不会逼你回来的，对吧？这倒是。哎，就是人手不够。你说有人要生孩子的，还有刚生完孩子要休息的，我这也不好意思因为自己的事儿耽误人家休产假嘛，只好提前上岗了。哎，对了，有个事儿啊，你悄悄告诉我，你们家林阳是不是欠高利贷？啊，这一出山都杀疯了。啊，我看他这排名是一直在飙升，扫奖金的能力够吓人的呀。哎，还有人估算过他在各大赛事上的奖金，这英镑跟美金加起来，得累积了100多万了吧？从去年复出，单打独斗，他一直现身在各大国际赛事上面。这不光是斯诺克比赛，只要是赛程不撞上，8球9球他都不放过呀。这是要干什么？把自己当成赚钱机器了？也没有了。他应该是想回国开球房的。他念书的时候没攒下什么钱，现在着急回来，所以才这么拼的。瞧你还一副认真跟我解释的样子呢，我逗你的。知道他的心思，要回来总不能身无分文的嘛。毕竟他也是东兴城的小六叔嘛。女士，这是您要的毛毯和拖鞋，如果还有什么需要，随时按铃。谢谢。杨哥，嫂子肯定来接吧？上回见还是在公开赛，都快忘了她长什么样。不一定赶得上。上飞机前，她还在杭州打比赛呢，给她打了电话，她没接上呢。嫂子每场比赛我都追着看的，这次耽误了，等到国内看回放。不用看，这次她肯定冠军。谦虚，懂吗，杨哥？我很谦虚，每次吹的都是嫂子的牛。嫂子的实力不用吹。你上次回来什么时候？去年回过一次。无所谓，这几个人怎么这么慢呢？真磨叽，别一会儿林一阳到他们都还没来。还是你们俩有效率啊！都怪你，出门还非得洗个澡。我给盯着装修，我这3天没回家，那我还不能洗个澡啊？哎，江阳到了吗？江阳，啊，落了。不好意思啊，各位，飞机晚点了，都到了。真棒，恭喜你又拿了一个世界冠军。啊，谢谢。你和他最熟，多陪他说说话。啊。哎，你家人现在知道林阳的存在了吗？我哥说，林阳回国之前先都不要说，尽量不要让麻烦提前。等他回来了，我哥会找一个合适的机会，然后拉上我姨父出面，亲自说清。你知道的吧？当年你妈是裁判，也是协会领导。我还知道，当初贺老为了他跟我妈闹过不愉快呢。而且要不是贺老在，林阳可能会被禁赛1年，而不是半年。真的啊？你不知道吗？这我哪知道呀？他们一个是协会领导，一个是球社德高望重的老先生，
他们俩吵架怎么会让外人知道？也是哈，我这些也是听我爸妈聊天才知道。唉，林一阳复出这1年吧，新闻挺多的。我爸妈在家就没少聊起他。我爸爸早年也是搞体育的嘛，所以也知道林一阳的事儿。他跟我妈提起他的时候说的那些话，我要是不认识林一阳啊，肯定觉得他是一个恃才傲物、爱财如命、没有竞技精神的人。他惨了。行了，六哥这1年努力打比赛，不就是为了在拿到好的成绩和资本前，避免直面冲突吗？我猜到了，虽然他没有跟我明说，但你们不知道，其实好成绩在我们家来说是次要，尤其是我妈妈那边，有好多亲戚都是搞体育的，有多好的成绩也都有，所以在家大家都习惯了。我就是不想让林一阳一回国面对这么大的压力。算了，不想了。我觉得吧，有时候有一些事情，等到非要解决的时候再去面对吧。也差不多到了吧，天天。飞机早就到了，估计在取行李了。应该快出来了。你把行李放进去。去看看。